很久以来的读书历程中，少数几本能够让我一直想要读，然后不想放下的书。他在书中所描写的每一个人物都非常的刻画的非常非常鲜明，所以也就是为什么我真的很喜欢这本书。就这本书最吸引我的就是他的那个故事的架构，就是他放了很多那种北方的童话故事中的人物在里面。就是北方的童话其实整体来说是比较少看到的。看完这本书之后，我就联想到像波西·杰克森，因为他们这两本书都是把一些原本就存在的神话里面的角色，然后改编而且融合成一部新的长篇小说。这本书最特别的地方是它结合了很多俄罗斯的民间传说，然后让我们在读这个奇幻小说的时候，不只只是幻想，也可以真的有一种真实的感觉。希望大家都能够来读这本书。读了之后还蛮喜欢他的故事设定的，就是在俄罗斯的北方的一个小故事，不是平常会读的那个故事，所以觉得非常新鲜，然后推荐给其他平常也不会读奇幻小说的人。这本书内容在讲述的是一个女孩的成长历程。我最喜欢的主角是莎夏，虽然她遵从了集体意识，也包括她自己的热情，但是我认为她勇于跟父亲反抗，去追逐自己的梦想，也是非常厉害的特点。我觉得奇幻不是脱离现实，而是把现实里面的真实带出来。然后我觉得这本书做到了这件事。这本书其实很连接我们的日常生活，不管是影子、阳光，就连里面的声音都让我觉得非常有画面感。这本书真的非常棒，等不及它上市了。作者把人物的性格，然后还有他们之间的互动，然后描写得很不错。那我觉得最吸引我的地方就是女主角跟她爸爸之间的感情。我非常推荐这本书，我推荐给许多跟我一样过着重复的生活，生活欠缺勇气、欠缺刺激、欠缺奇幻冒险的人。